想想情绪。不要没完没了的给我死呀活呀啊。可以给你买个玩具吗？干嘛这么闲？山西人就爱吃醋。感觉怎么样？不行，比你差远了。第一个抗日英雄，被日本侵略者枪杀在这条山大路上。这世道人人都假装正经，咱们只能假不正经。你不要脸，我还要脸。看他去了什么政府，我就知道他永远不会在乎。鸟儿飞不过海洋。而是因为最爱没有了等待。有人愿意给你把债还上，你得意吧你。我的烟跟那个小瘪三换子弹。我没有签过名，也没有摁过手印。找的救命恩人，我判他死刑，就是判出了我感情用事的死刑。你以为瓜能凭空变出来吗？幻术里也有真相。